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明说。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美国国务院报告称印度正在发生重大的人权问题。我们已经见惯了印度媒体对他的总理莫迪的吹嘘，尤其是他在经济、工业和外交方面的政策，在过去几年呢，确实让印度在发展中国家里面显得是出类拔萃呀，发展的有声有色，仿佛莫迪就是印度的救世主啊。尤其是不论世界政治格局如何变化，印度呢似乎总能在各个大国之间游走，不仅能够好处全拿，东西方国家还都想要拉拢他。于是呢，印度人越发的认为自己是个香饽饽。不过最近几个月，印度总理莫迪的日子开始不太好过了，以美国为主的西方国家开始对他施加压力。根据美国新闻网站的报道，3月20号，美国国务院发表了新版美国年度人权实践报告。除了一如既往的指责中国和俄罗斯这些宿敌之外，对印度的重大人权问题和虐待公民行为，包括针对少数宗教群体、持不同政见者和记者自由报道的打压行为格外的关注。大约在1年前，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就曾经公开地表示，美国政府监测到印度的一些政府官员、警察和监狱的官员侵犯人权行为的数量在上升。美国罕见地谴责了这个亚洲盟友的人权记录。美国新闻称，美国对印度的批评是罕见的，因为这两个国家之间的经济关系日益密切，并且印度对美国实现遏制中国目标越来越重要。美国国务院指出，印度的重大人权问题包括政府或者其代理人进行法外的处决，警察或监狱的官员对政治犯或其他被拘留者实施酷刑，或者残忍、不人道、有辱人格的处罚，还有无理的逮捕或者起诉记者。有人权观察组织表示，印度政府针对穆斯林进行了严厉的打压。莫迪领导的印度教民族主义政党和印度人民党在2014年上台以后，实施了助长宗教两极分化的政策。印度政府呢，在没有正当程序的情况下，针对穆斯林社区直言不讳的批评者使用推土机摧毁了他们的家园和生计。自莫迪在2014年上任以来，印度在由无国界记者组织评定的世界新闻自由指数年度排名，已经从第140位下滑到去年的第150位，是有史以来的最低水平。互联网的监督机构 Access No 表示，印度连续5年位居世界互联网关闭次数最多的国家之首。印度政府当然否认这些指控啊，但是没用。实际上呢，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在最近几个月加大了对莫迪政府的打压，采用的办法主要有：一是宣传莫迪的宗教问题。在今年1月中旬呢，英国 BBC 电视台播放了纪录片《印度莫迪问题》，揭露莫迪在2002年担任古吉拉特邦的首席部长的时候，纵容甚至鼓励印度教极端主义分子发动针对该邦穆斯林的暴力骚乱。BBC 在纪录片中展示了英国政府的调查报告，将这次骚乱称为有系统的暴力运动，具有种族清洗的所有特征，并且将直接的责任归咎于莫迪。二是在经济上搞臭莫迪。今年1月底，华尔街新登堡研究公司发布了针对印度首富阿达尼所属企业阿达尼集团的调查报告，指责这个集团在几十年里面一直通过操纵股价、提供虚假的财务信息等方式进行史无前例的诈骗。报告一出，阿达尼集团的股价是应声暴跌，至今呢仍然在震荡之中。阿达尼来自莫迪起家的古吉拉特邦，被媒体称为是莫迪的幕后金主啊。三是扶植莫迪的政治对手。从去年起，西方国家就加大了扶持印度反对派的力度。印度国大党的领袖拉霍尔甘地就是现在西方媒体的红人。前不久，这位拉霍尔还前往英国，面对印度的侨民和英国的政客，大肆的抨击莫迪的各项政策。当然，在对华政策上，他指责莫迪对中国投降，出卖了印度的领土。这种说法是正合美国人的心意啊。美国之所以对莫迪采取措施，主要是因为莫迪政府不够听话。在俄罗斯问题上，印度政府没有站到西方阵营里，没有对俄罗斯进行制裁，反而大肆的进口俄罗斯的石油。在对华政策方面，
印度政府同意在大部分对峙地点脱离接触，让中印边境的紧张局势缓和下来，这两个做法都不符合美国的利益。可以预计如果莫迪政府再不听话，恐怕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会对莫迪采取更多的敲打，甚至是真的换人，让莫迪输掉未来的大选。莫迪能顶住美国的压力，坚持不结盟的理想，继续游走于大国之间吗？还需要继续观察。好，这期话题我们就评论到这里。